去年因疫情停办的宜兰绿色博览会，今年3月27号将在苏澳五老坑风景区登场，由部落耆老设计一系列泰雅狩猎文化故事，像是70公尺滑草坡，象征猎人背着猎物运回山下过程，可在原野乐园展区一一呈现。我们有特别开辟了一个原野乐园，那它是我们泰雅部落这些耆老们，他们把部落一些狩猎文化的故事，透过一些丰富有趣的这些互动游戏，然后带领游客来去领略泰雅文化之美。今年绿博以希望城堡为主题，连接联合国全球永续发展目标，将生态物种保育、气候变迁等议题融入策展规划。这次特别邀请新北市、花莲县跟彰化县共同参展，并推出伙伴县市周票价折扣。那今年度呢，我们比较不一样的就是呢，我们结合了新北市、花莲县，而且呢还有彰化，一起来办了这个我们的绿色博览会。就是希望呢能够让地球的环境更永续，让创造永续环境发展为目标 SDGs 都能够深植民心，大家一起努力。园内有13个陆域展区、2个水域生态游戏跟10处艺术装置，以寓教于乐方式让民众在休闲中也能认识自然生态。原视新闻虎顺乌溜嘎瓦新北板桥采访报道。